哇，完全不会涩，好甜，而且这个放熟之后跟果冻一模一样，哇，真的是软脆都可以吃哎。同事阿伟，今天先各位介绍，我们来自和歌山的黑市来了，黑糖市再给你看一下。今天介绍的是刀羹早生品种的汉象，红主只卖什么？红锈、刺锈、刺锈最高级别，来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这组它来自于我们和歌山纪之川的农业大镇三里，来看一下哦，好来，哇，来再给你看一下，本身这组超美的红锈的等级，它就是应该是来表面完完全全的，好、哦、色泽浑厚干净，而且完完全全就是这个橘色的颜色。黑市啊，本身呢、啊、这组。它来自温室，它是以刀羹接枝而成，它很特殊，一枝一室，所以为什么稀有？重点是我们日本啊，温室的黑市有个特性哦，它本身在树上就已经用日本独有的去色法让它去色，所以皮不会色，而且它本身的甜度更高，更容易熟成。来，阿伟带各位看一下，来我看一下，一样切给各位看，什么叫做黑糖柿？来，带经理看一下，来，我们这样切比较好，这个正常哦，回去你可以不用冰，好，它熟成速度也是很快的，来切一下。剖面切，我可以看得到哦。这组吃脆吃软都可以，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的黑市哇！接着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很漂亮？就好像是黑芝麻哇，好黑，色泽浑厚，这才是一般啊。我们刺锈跟清锈的差别，够黑够甜，色泽够干净。来，这么稀有，一只一试而已，吃一下来。原来棒棒手跟果冻一样哦，这个甜度很高，而且很口感绵密，皮完全不会涩。这支我们从和歌山独有的刀羹的加重方式，不涩，很甜。这组回去你常温放、冷藏都可以，重点是脆、硬、软都可以吃，这个把握机会。